国际焦点来关注，俄罗斯动作频频，最新出动了装载极音速飞弹锆石的军舰演训。俄罗斯国防部最新释出的画面可以看到，军舰正在挪威海进行防空军演，演练内容是击退敌军空袭。莫斯科宣称巡防舰配备的锆石极音速飞弹飞行的速度是音速的9倍，射程超过1000公里。只是俄罗斯财政最新公布的报告也显示，亲乌战争带来财政重担是不断扩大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